娃组感佩莫沙拉不向命运低头。反射自向娃脸书。记者林南谷台北报道。时间九岁四神唱江山的歌王莫沙浪唱红风从哪里来爱你一默年名曲。2015年因两度中风伴他近来身体每况愈下。他却坚持不向命运低头。昨天好久不见的莫沙浪专程拿下餐加爱传承公益活动令资深艺人向娃为之动容。一看到莫沙浪向娃立刻上前大拥抱他激动说莫大哥这20年来中风2次身受病魔折磨但他从来不放弃治疗称赞他是勇敢坚强的生命斗士。莫沙浪的女儿孙女们特别从美国返台支持他令向娃又很感动反射自向娃脸书向娃透露昨天莫沙浪的女儿孙子们都从美国回来加油打气令他开心不已现场莫沙浪孩和向娃一般鬼脸搞笑露出许久不见的笑容莫沙浪本名王忠义台湾卑南族又过一段婚姻前妻离婚后带一子三女赴美定居1977年他在一场聚会认识歌迷郭淑芳他主动追求两人相守逾40年但没结婚